我们是第6组，要改善的是冰箱的库存。然后我们的构想是因为有些大学生他想要省钱，然后都会买食材回家煮饭，可是有时候会忘记，然后就会堆积在冰箱，然后就会造成不必要的浪费。然后像每天爸爸妈妈都会煮饭，然后他们有时候想要煮什么菜色，所以都会买不同的东西。可是有时候买过量的时候，就会把食物都冰在冰箱，然后就过期的时候都还不知道。然后问题都发生在家里的冰箱，然后就是过期后才会知道它的存在。然后事情就是因为吃不完的食物堆积在冰箱，然后造成不必要的浪费。然后改善措施，我们有分人为的改善跟制作冰箱管理的 App。然后人为的改善，我们有拟定采买的计划，然后检查保存期限跟考虑预算，还有管理冰箱食物的摆放位置。然后我们拟定采买计划，就是要买东西的时候，要先列出购买清单，然后不要轻易购买卖场里临时促销的商品。然后检查保存期限，就是我们在购买前要检查有效期限。然后考虑预算，我们要思考过后再行动，不要轻易就随便乱花钱在食物上。然后因为冰箱食物的摆放位置有分冷冻跟冷藏，然后像水果啊、海鲜啊、肉类都应该放在冷冻库里，避免食物腐坏。可是像蔬菜类啊，或者是高脂肪的食物、水果，就要冷藏在冰箱里面。食材摆放位置有分为门架，还有冷藏上层、中层，还有下层，还有冷藏保鲜区，还有冷冻库。我们举几个例子。第一个，门架主要摆放鸡蛋、开封后的饮料、调味品。相对来说，门架的温度相对高，方便拿取，适合放置不容易坏或马上要吃掉的食品。冷藏上层放置不怕冻的食品，要记得用保鲜盒密封，避免交叉感染。冷藏下层适合放置没有烹煮熟或需要低温保存的食品。第4个就是保鲜层，24小时需要使用的，要立即使用的冷藏肉、冰鲜鱼，还有第3个水产品。接续上面一张 PPT 的3张图片介绍，我们iCook开发了9项功能。第一个是消耗电量，冰箱能够知道现阶段所使用的耗电量。第2个状态资料，能立即了解冰箱目前的状况，举例来说断电、故障之类的事情。第3个库温调节，能调节目前冰箱的室温，比如说冷藏库的温度一般都在4到8度，可是到了像在日本或者韩国，冬天室温会接近这个温度，系统就会减少压缩机的耗电量，来节省电源。第4个食材管理，冰箱里的食材能够控管它的使用期限。第5个料理食谱，用信用卡或者是手动发票登录，或者是手机照相手动登录的食材，会连接在云端的资料库，登录在冰箱的资料库里，再用云端上的食谱，让使用者可以用即期食品来料理最适合使用的料理食谱。第6个即期提醒，到了使用期限的食品会发出提醒。第7个采买清单，能够登录清单在手机里面，在设定时间提醒你需要购买。第8个服务帮手，客服能让消费者在第一时间清楚 APP 的使用方式。因为这个 App 我们是打算要用 iOS 的平台做，然后它的项目至少需要一个项目经理跟 UI 设计师，还有 iOS 开发设计师及一个 Android 开发工程师，然后还需要一个测试工程师。所以从设计开发到
测试的时间大概需要6到8周，然后复杂一点需要8到12周，加上薪资的话，计算下来，一个简单的 App 的开发费用需要30到50万，然后复杂的话就是50到75万。这些是本公司所想出的赚钱方式，总共有4项。第一项是 APP 应用的与赞助商合作，第二个是免费下载，但是会有广告，第3个放在平台上让消费者购买，第4个能将云端资料收集大数据让大公司购买。制作这个 APP 的缺点，我们大致分为2项。这款 APP 虽然可以带给我们方便，不过购买时需要一一扫描清单，可能会让消费者太麻烦而不想扫描。第二个，制作费用稍高，会造成消费者的困扰。我们本讨论的主题结论是，相较于设计 APP 来改善冰箱管理的问题，改善使用冰箱的习惯才是一开始就可以改善的大方向还有目标。APP 只是辅助我们能够更快得到资讯，方便我们能够做最适当的决策与考量。